有一天，有一对夫妻在家，妻子在厨房洗碗，对外大喊：老公去帮我倒垃圾。老公很不耐烦地喊：我不是声控似的。于是妻子很生气地走出来打了老公一下，老公立马冲去倒垃圾。妻子领悟到了什么，说：原来我老公是触控式的。听完后，全家笑成一片。这位老妈心血来潮叫弟弟去倒杯红茶，弟很淡定地说：妈，可我是投币式的。Nice。